哎呀，我看您有点心事。这门里边永远都是莺莺燕燕，欢声笑语，音乐、美女、美酒，这门外呢？这世界本来不就这样吗？要不人们都喜欢来这儿。所以说呀，还是这花花世界好。只要您喜欢，您常来。待会儿我让姑娘们好好陪陪你，我先忙去了。 小心一点啊！这儿还有这儿，都清理干净。玉茹啊，那么早就来？是啊，这不是找你有事儿吗？找我？嗯。哟，沈先生您也在呀？看来今儿我这个安排还真是对了。玉茹啊。 什么事情那么神秘啊？我给您介绍个人，进来吧。莫艳萍终于进入了喜乐门这个纵情声色的地方。 虽然在这之前，她从未打扮得如此美艳动人，但艳丽的外表掩饰不了莫艳萍内心的恍惚。她不知道到了这儿会发生什么，自己会变成什么。 昨儿那胡老板是不是又胡来了？可不是，真是姓对了那个姓，看他那德行。那儿也有一个姓对了姓的，哪个？就那个，莫管你是谁，一概不答应。又姓莫，可不是姓对了姓。小姐。
就你这样，哪里像是个陪人跳舞的女人？我可告诉你，在什么山头唱什么歌，你来都来了，一个男人都不陪。就你这样冷冰冰的，哪个男人会喜欢你？没有人请我跳舞，我总不能……怎么不能了？ 来这里寻开心的男人，谁愿意花钱看你一张臭脸？笑一下都。我笑不出来。笑不出来也得笑。男人想要什么你不清楚吗？你甭我的了，不会是吧？那就给我学，我陪着你学。 刘经理，你现在这生意可是越来越好啊！这都是靠您来捧场啊！您别客气了。哎，对，刘经理，刚来这舞女怎么样？这个重还不中用。 还是刚才的表现可爱一点，莫小姐，我有这个荣幸请你跳舞。我今天买了你所有的股票，舞女可是不能拒绝客人邀约的。嗯，你这样不但会被罚，而且会。 丢掉工作。不，你是有多讨厌我，这么使劲踩我？那么多舞女你不学，想要继续羞辱我，你没必要这么费劲。我不是要羞辱，我是在享受。 要不就是图个乐，没人愿意花钱看见。刚才笑的不是挺好看的？对你这种人笑起来，我是哪种人呢？恶心。那你就得适应点了。我们是在跳舞，放松点。生活不就是这样？不管你如意不如意，你都得活着。而且我希望你能好好活着。 莫小姐，有这个荣幸送你一程吗？对不起，你的舞票已经用完了。黄包车，哎，来了。
麻烦带我去梅园公寓。好嘞。哎，慢点啊。这个你说了可不算，我说了算。我以后会经常过来送你。晚上天凉，回去吧。安莫小姐。哦，对了。 刚才那个黄包车我已经包了一年，以后他每天都会过来接你上下班的。在所有人看来，沈西林做的一切都是因为他好色，连自己老同学的妻子都有兴趣。可这正是沈西林的目的。 好色是他最好的伪装。为了执行任务，他可以像变色龙一样周旋在敌人控制的世界里，因为他需要莫言平成为他获取、传递情报的人。此刻，沈西林预感到自己设计的那个大胆而又冒险的计划，也许很快就能实现了。 这儿的情况你了解一下。好的，陈主任。哎，在青木公馆叫沈主任，到这儿来就叫沈先生合适吗？明白。那，这是跟我们东华洋行有业往来关系的一些洋行、商社，还有世界上一些公司的资料，这些你也熟悉一下，没事整理一下。您这是？怎么？你觉得我们天津特务委员会只是注意政治军事情报，对吗？ 经济也很重要。建中，哎，我问你，你觉得汪主席想平稳地接管南京中央政府，最需要的是什么？军队、警察，哦，当然，还有我们特务委员会。错了，有日本人在军队警察就是个摆设。你说的特务委员会算是一条，但它不是最主要的。您说最重要的是什么？ 钱。啊，这是重庆政府的法币，这是日本人发的军票，这是我们南京中央银行的中储券，也就是说的老头券。这个呢，就是天津联合银行发的大龙票。那这日本军票你知道中国人最反感，而这法币呢，日本人又印了很多的假钞。这中储券只在京沪一带可以流通，而这大龙票。 出了天津也就只能擦屁股了，所以呢，现在生意上最流通的还是这个。这中央储备银行是老蒋留下的，老蒋走的时候基本上都搬空了。这黄金储备不足也是中储券一直不被信任的原因，所以啊，这汪主席最缺的就是钱。 明白了，这做生意的人呢，他敏感，而且尤其是在战争时期，这做生意的人就更敏感，所以啊，在这生意场上得到的消息也就越多，而且消息也就传得越快。我懂了，为什么特务委员会要派您来给我们当代主？真懂了。
多重身份，这样能让您认识更多的人，这样获取情报就更为简单了。你比张金辉脑袋灵光多了。啊，您放心吧，这些资料我会尽快的整理出来。嗯，整理出来送到南京一份，再发一份给我们的武田大佐。您觉得有这个必要吗？有啊。这天津实际是日本人控制的，武田肯定是需要这些资料，他要是想要的话，他肯定能得到，顺水人情干嘛不做呀？好的。哦，对了，你去武田那儿的时候可以不用跟他说这是我的意思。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以为你到我这儿来做秘书跟武田没关系啊？你是把东西送给他，会让他觉得他的安排很值得。做情报的多几个身份没什么关系，但是你需要想清楚的是，你我都是南京政府的人，不是日本人。我记住了，我是中国人，我也只是您沈主任的秘书。不能光说，要做。怎么样，子生这孩子还不错吧？子生这孩子挺机灵的，多磨练磨练应该能胜任工作。那是老韩的儿子错不了。对了，家里还有一些什么人啊？平时工作上和他接触的都有哪些人？哦，这孩子挺单纯的，平时不太怎么说话，自打老韩牺牲以后话就更少了，电话却没啥朋友。对了，他最近和巡捕房的老谭的关系倒是挺近的，俩人经常在一起下棋。老谭？哦，老谭是个捕头，是老韩生前的同事。听说以前和老韩的关系，两人还不错。是个捕头？嗯。那你要好好查查这个人的底细，看看有没有什么问题。明白。组织上对子生的考验比较满意，哦，可以给他安排一些简单的外围工作。我看行，但要记着啊，不能让他接触除你我之外任何一个我们的人。这你放心。啊，电话局那儿还有事，那我先回去。好，你注意安全。尚叔，你找我有啥事儿啊？哎，子生，来，你给帮个忙，再去给我买张彩票，啊，还是哪家的？您就甭买了，都没中过一次。你个乌鸦嘴，我上次中不上，我这次还中不上，这次啊，指不定中个大奖。石礁石路，西泉峪石对面有个石狮子，底座下面的砖是活动的，那是个新箱。马上把他送过去。我走了啊！啊，谢了。哦，对了，南京政府早晚会委派新的主任过来，我会依旧推荐你做主任秘书。啊，谢谢你啊，沈主任。不用谢，只是在办公室说的话，你记住了就好。沈主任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你应该知道我喜欢去哪儿。明白了。
这老酒一坛多少钱？啊，8文钱。来一坛。好嘞，谢谢啊，先生，慢走。卖酒喽，正宗的女儿红。卖酒喽。您叫我小邓就行了。小邓师傅，请等一下。这些天麻烦你了。瞧你说的，我还得感谢您和那位大老板赏我生意呢。您放心，我晚上一定准时来接您。谢谢啊。哎。觉得这样有意思吗？有啊。看样你还不太了解男人。是吗？我只是不了解像你这样的汉奸。慢慢会了解的。在喜临门待久了，你都会了解得一清二楚。这样对我构不成任何伤害，而且也改变不了你的任何处境。别忘了我是你的客人，这样把我扔在舞池里边，你也太无礼了。真无耻！在喜临门这词儿听起来像是你在跟我打情骂俏。回事啊，没长眼睛。说话吗？老谭叔，
什么要这么对我？奇怪是吗？李轩再留下来，就要面对很多这样的机会，像刚才面临死亡一样。你跟踪我，你为什么这么做？你不该干这个。你说什么？我听不懂。别蒙我，你骗不了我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我跟你父亲一样。你父亲临死的时候，我就在他身旁。你知道他是怎么死的？是日本人，还有汉奸特务。那你为什么不救他？自由的时候是一种解脱。我要给我爸报仇，我要给他报仇。我跟你说过，报仇不是那么简单的事儿。人不能在恨里活着。我要是你爸爸，我一定让你在天津找个洋行做小开，安安稳稳的过日子。这是我现在自己选择的生活，我不想混混沌沌的过日子。我看出来了，所以今晚我来找你。你还有很多东西要学，我会慢慢教你。但你记住，我的身份不能跟任何人说，包括周先生和邵老栓吗？对，这是纪律。我有更秘密的工作，我们只能单线联系。不要说了，以后你会明白这是为什么。回家近吗？好一点。一天晚上的巡捕房，我教你下棋。谭第一次写了一封家书，这是一封看上去最平常不过的家信，报个平安，问候家人。可对方却能从信里看出端倪，老谭要告诉他的中统上级，他准备好了新的行动计划。你个大王，我今天就是把你衣服扒光，
帮大家看看你是个什么玩意啊！哎呀！这怎么眼力劲儿的，服侍个人都服侍不好。哎呦，先生您消消气，我陪您，我陪您。你算老几啊？哎，怎么回事啊？哟，郭老板，谁惹你生气？你跟我说，我调教他。你问他呀。没调教好的东西，下去。哎，等等，回来。向郭老板赔礼道歉。说呀。对不起，郭老板。呸！臭。你也甭伤心，哪有不思春的男人？在喜乐门这种事儿多了，你以为每个男人都跟沈先生一样啊？你别跟我提沈先生。好好好，不提，不提。他妈的，摸一摸过的宵夜不会醒啊！你看看，你给我找的什么女人呢？净给老子添乱！我这喜乐门不养什么贞洁烈女，你不想干啊？你给我滚蛋！我。这什么事儿让你怄这么大气啊？沈先生，带他出去。小事情，小事情。我待会儿让零零碎碎来陪你一会儿。嗯，没那么急。怎么着，这个莫小姐让你不太满意啊？没调教好啊。哦，我这儿刚经了一批珍藏十几年的波尔多酒，我请客。嗯，不客气。是这样，这个莫艳萍啊，我看上眼了。那从今天开始，我包她三个月的舞票，希望你以后还多关照关照她。啊，好，好，好，你有什么吩咐？那看在我的面上，这事儿就算翻篇了，行吗，刘经理？成，成，只要您高兴啊。这样，我呢让她去补个妆，晚上多陪您跳几支舞。嗯，没那么着急。我现在会用秘密信箱了，还会在活动信箱附近做上记号，这样很顺利。顺利？被我盯了半天都没察觉到，还叫顺利？这些还远远不够，你还要学会看人。看人？你要在最短的时间里从人群中分辨出哪张脸是危险的，如果有危险，第一时间做出判断，该怎么逃脱？人在看到目标时，目光会有不自然的停顿，大约0.3秒。便恢复如常。为了掩饰，他们通常会接着去干其他的事情，但神态往往还是僵硬的。发现这些，你就要迅速摆脱他的视线，因为他很有可能就是盯梢的。不止这些，把你看成猎物的人，嘴角会极其短暂的上翘，露出欣喜的笑容。然而，这个笑容是稍纵即逝的，需要你去捕捉。很多人认为，如果一个人对你说谎，会因为胆怯而不敢看你的眼睛。事实上却恰恰相反，他的眼睛会狠狠地盯着你，但语气却会迟疑。
还有没有其他的法子？只有这样，你才能赢得时间。记住，往往有的时候就几秒钟的时间，会让你丧命。这些我做不到，所以你要训练。你每天上下班要通过几条街道，有的是时间。你要迅速做出判断，通过对方的衣服，通过对方的举止，去判断他们心里在想什么。他娘的狗日的，你想干什么？兄弟，滚！老板，败家玩意儿，这米这边也挺贵的，是不是？下月的工资你别想领。给我，哎，你们走走走走。看明白了没有？这个伙计和乞丐是一伙的。你别生气，再不会了。馒头是故意弄翻的，就是留给乞丐们吃。自杀往后要这样多看多想，慢慢你就明白了。去上班吧。嗯。子生和老谭的关系越来越亲近了，只因为老谭是子生父亲的朋友，还是另有隐情？邵老栓有些疑惑，又有些许的不安。他越来越感觉到，这个老谭有些捉摸不透。这种生活，沈西林再熟悉不过了。大多时候，他觉得自己像一个看客，眼前的一切跟他相关又好似无关。他厌恶这种灯红酒绿、纸醉金迷、奢侈颓废的生活，这种厌恶会让他觉得痛苦。但他别无选择，这种身份让他能看到更多，也听到更多，但他也更煎熬。就像一个拥有宝藏的人，在苦苦等待着机会利用这些宝藏，可机会什么时候才能出现呢？沈先生，电瓶过一会儿才能出来，能否赏个脸，让我陪您跳一出？当然。差点忘了，这是感谢你。看样你后边还得好好的调教他。调教他没有问题，我是想说，其实那样的女人不好用，不会伺候人。可是我喜欢他，我想让他哄我。我想像他像你一样，成为这里最红的我。来杯红酒。哎，好的。
刘子姐，今天晚上来给你捧场的客人够多的，几首歌的时间都没有了。可不是，跳的我腰都疼，口干舌燥的。这位可一直在那儿坐着？嗯，坐老半天了，够清闲的。哟，还把自己当阔老太太呢？这来喜乐门也快有一个多月了吧？咱们大家呢都是一样的，谁也不比谁多穿一件衣服。哎呀，我呀只是提醒你，别被猪油蒙了心，这知道能明白的。你是想欲擒故纵，放长线钓大鱼，就算这大鱼呀它真的来了，你这钩可怕也是勾不住的。切，什么东西。几天了，沈西林有什么情况吗？这沈主任现在一天到晚什么正事都不干了，盯了这么多天，他就知道泡妞。队长，你知道那姑娘是谁吗？谁呀？就是那个死鬼方君年的老婆。是吗？对。这沈西林真够有心思的。队长，你看，你还甭老让我干这差事了吧？怎么了？沈主任能搂着姑娘整晚整晚在那儿跳舞，我就在旁边干看着，这会儿好像真不是人看的。瞧你小子那点出息，天天就知道想着女人是吧？不是，队长，你无事就别那么多废话，接着给我盯着。还不去？你还早着呢，姑奶奶我见过的男人呀排成队比你走过的路还多，就你这副棺材板身子，我就不相信了哪个男人会看着你不腻歪，早晚呢还不是让人玩完了扔到一边去。如果不是沈先生包了你啊，我就不相信哪个男人会要你。哪个沈先生？切，别跟老娘揣着明白装糊涂，不就跟了个老板吗，还装什么装啊。如果没有沈西林沈先生包了你，你能在这儿横？就是，都一样是陪男人的，还有人真以为自己是冰清玉洁的黄花大闺女吗？我跟你们这样的女人不一样。不一样？呦呦呦，都他娘的是千年狐狸，跟我玩什么清纯？这十里八里的呀，都能闻到你身上的骚气。怎么着？别以为你在舞厅里面跟个木头人一样，指不定在外面跟男人会浪成什么样呢。我告诉你，你要想在这儿混，就得给我规矩点。如果让老娘我开心了呢，没准教你两招，省得你那沈先生啊看腻了你这张脸，你都没有地方哭去。你还敢跟我动手？我告诉你，今天老娘我不教训你，你都不知道王母娘娘长什么样。给我住手！给我住手！你干嘛呢？玉茹，今天这事你别管，谁管我跟人接？给我回来！他妈的，都给我住手！你们把喜临门当什么地方了？滚！杜同学，聂同学，都站下来。
是没有沈先生的话，你早他妈什么都不是了。你们一个个张口闭口沈先生，我跟他有什么关系？你真以为刘经理这么纵着你是他发善心吗？那都是人家沈先生花钱买的，他包了你三个月的股票，还让刘经理瞒着这事儿别告诉你，不然你以为你能在喜乐门里混得下去？人家给了你这么大的面子，你为什么就是不领情呢？你原来是他，他这一次真的是对你用心良苦了。他以为这样就能赎罪了，这个汉奸卖国贼，他害死了我丈夫。妹子，你以为你是谁？他是汉奸卖国贼，你又能把他怎么样呢？现在这个年月，能有个男人肯在你身上下功夫对你好，那就是你上辈子积德了。我在喜乐门混了这么多年，还从来就没遇到过哪个男人肯这么对我死心塌地的。想当年，我玉茹也是喜乐门的头牌呀，可如今又怎么样？女人的好年月没几年，咱们踏进这个舞池子就别把自己当人，你也别挑人。外面现在兵荒马乱的，能活着就不错了，你到底还想怎么样呢？啊，我们是舞女，是接客的，不管对方是谁，只要他肯给钱，我们就得陪他开心快活，这就是现在的日子呀。你早就不是过去那个穆艳萍了，你为什么就不能想点办法让自己的日子好过一点呢？有个老板宠着你，你就好好伺候人家嘛，别给脸不要脸，否则你在喜乐门是肯定活不下去的。你也可以回去，让葛三那样的烂人继续糟蹋你，实在熬不下去了你就自杀，反正方法有的是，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拦你。刚送来的，我还想给您送进去呢。好，谢谢啊。哎，都下班了，咋没见子生出来？他呀，准是又在和老谭下棋呢。这小子，没事就往巡捕房跑。啊，我走了。哎，慢走。改天请你喝酒啊。哎，好好好。哟，老邵，您这是？哎，徐巡捕在吗？啊，老徐啊，在办公室呢。来，烧的羊肉啊，给他送去。好好好。
老少。啊。哟，你们站着干啥呢？徐师傅，哎，不，你们忙，你们忙，药油给您带来了。可真是多亏了您了。哎，我说老少，在这天津，我估计就没有你少宝山搞不到的东西吧？啊，只要是想要，这天上的月亮，您都能给我把它摘下来。抬举我。徐师傅，那个子生这孩子，经常到这来玩，可不是吗？天天来这儿下棋。哎，那个大伙儿都说啊，这是老谭给自己找了一个干儿子，他一个孤寡老头，没准是想让子申这孩子给他养老送终呢。这个臭小子，我这还有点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忙你的，谢谢了啊，忙。生开始频繁地去巡捕房找老谭，别人没觉得这有什么，可少老栓不这样想。照顾子生，保护子生，是他的职责。少老栓不得不把注意力集中到了老谭身上。哎，你这里面是什么呀？中药，治嗓子的。你有失误的时候啊。走好了啊，走好了。行。哎，不行，不算，我那个我没看清，我再换一个，再一次。如果你面前是敌人，你走错一步就没有回击的机会。如果你被人盯上了怎么办？跑呗。跑不了呢？不可能，这儿没人比我更熟了。没有什么不可能，你跑得再快也有跑不动的时候，这时候你只有两条路，要么杀人，要么自杀。也许能更好地摸清对方到底是什么来路。有道理。这次上级有了新的任务，让我们尽快找到方群年留下的抗敌部队名单，保护好名单上人员的安全。里面的一批进步学生要尽快地转移到老家去。啊，还有，老家需要我们解决一些经费问题。过几天会派一个代号叫帐篷的同志来和我们接头。啊，我们需要把经费和名单的问题尽快落实下来。经费的问题我来解决，不过要想找那份名单必须通过莫艳萍了。她还住在梅园公寓，最近又去了喜乐门当舞女。
是那儿的常客，找他风险可会很大呀。那也得想办法，线索不能就这样断了。老赵，你可得注意安全啊。哦，对了，账房接头的时间地点定了没有？那接头的时间和地点会通知我们。接头的暗号是千山鸟飞绝，对的是唯有暗香来，你记一下。如果到时候我有什么状况，你替我去跟账房接头。唯有暗香来。谁啊？开门吧。你怎么来了？杀了，炖汤。啊！这也是训练计划。快点！Thank you.
我真的用不了刀子，我真不行。我教你个法子，能不能学会就看你自己了。这什么？不知道怎么用吧。把蜡烛拿下来。这是我在日本留学的时候，从日本人术的刀法中学的。只不过日本人用的是钢片，我用的是竹片。竹子，钢片容易被人查出来，竹子柔软，待在身上聚拢人气儿，时间长了，他会懂你。你去过日本？很久以前的事了。日本是一个什么样的地方啊？那是个美丽的国家，在美丽的地方，也有魔鬼的存在。你拿给我看看呗，让我试试。削一个，买个西瓜，没事快速的插进去拔出来。什么时候你能练呢？竹签拔出来，西瓜汁不跟着流出来，而且竹签还不断，你就可以用它来杀我了。容易的事儿。这竹签还能杀人呢？这块贞洁牌坊总算是开窍了，沈先生，这回你打算怎么感谢我呀？自然少不了你的好处。我只要你能把对赝品的好分1/1给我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这你可怨了我了。
我对他对你可是一样的好，不过你现在告诉我，你是用什么办法让他突然变成这样？软硬兼施 ，MVP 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在聊你的好呀。哦，真的啊。沈先生可是阅人无数，像我这样的能入得了你的眼。沈先生，今天怎么不打算请我跳舞了？我可是练了好久，今天一准不会踩你的脚的。是吗？好吧。 怎么没跳舞呀？我更喜欢欣赏，而且我看你今天好像也没空陪我。沈先生吃醋了。嗯，我喜欢看你这样。我觉得鲜花只有绽放开才是最美丽的。等一下。 沈先生，穆小姐。嗯，那今天晚上不用你送了，这钱拿着。啊，谢谢。 上次我也是不小心崴了脚，疼得我半个月。哎，是啊，这地方是没法住了。回头我给你换个地方。说话可要算数。我说话什么时候没算过数啊？
去洗澡，等我。我觉得你还是穿旗袍好看。那我去换旗袍。不用了，你也折腾一天了，我也有些难受。别折腾了。舒服，别担心。如果你害怕出什么事儿的话，你可以到沙发上睡。哎呀，不好意思，妈妈把灯关了，开着灯我睡不着。
讲啊，有床都不睡啊？干嘛？在找剪子吗？我怕划着你脸，帮你拿出来了。哎呀，我这昨天晚上差点没命啊！不过现在我死了，对你对我可都不好。嗯，这两天你还是收拾一下吧，这地方确实没法住，尤其像你这样的女人，得换个地方了。跟你的黄包车夫说，以后啊，得去华村公寓接你了。昨天晚上忙活一晚上没睡好吧？上床再睡会儿吧。沈西林就这么走了，而自己却安然无恙。这样的结果让莫艳萍完全没有想到。回想昨晚发生的一切，莫艳萍明白了，自己杀不了那个男人，那自己之前所做的一切不都成了徒劳了吗？这让他很厌恶自己的懦弱，可另外一点让他更加迷茫。沈西林对自己什么都没做，那么他为什么追求自己？这个男人究竟有什么想法？他到底想得到什么呢？建中啊，沈主任，你帮我查个事儿。你说，我需要知道宫北巡捕房死的那个巡捕韩培军，他生前跟谁关系密切？好的。嗯，等等，这事儿办的要小心，别声张。明白了。最近乱七八糟事儿特别多，是吗？怎么你还不信啊？那您觉得我能干嘛去啊？啊，我是说，干啥事儿都得有耐性，啊，就像你电话维修一样，可不能只有三分钟的热度。啊，我知道了。陈泽啊，来过来看一看啊，来又大又甜又好吃啊，来看一看啊，来菠萝啊，陈泽啊，来过来看一看，来新鲜的啊，又大又甜又好吃啊，来看一看，来，哎，老板，哎，西瓜怎么卖啊？哦，三个铜板，好，来，好嘞，来你来好。小邓啊，小邓呢？小邓今天有事儿，我来代班。啊，多谢了。我是军年的朋友，
你有什么事儿吗？明天中午12点，你到月光咖啡屋来，3号桌，我在那等你。我需要你帮我们做点事儿，也可以说是帮君年做点事儿。这是怎么了？昨晚那劲儿呢？你到底是怎么了？你不是和沈先生聊得好好的吗？刚才我还听说你要搬到他那儿去住呢。我就是要杀了他！我要杀了他！